又来看病了，小苹果，连续一个星期了，原来拉肚子，后面感冒，现在咳嗽，给伊丽娜也传染上了。现在她也感冒也咳嗽，你看，白天好好的，晚上不行。小苹果以前拉肚子，一上午拉了5次，然后赶紧去打针，打完针之后马上就好了那次。那你怎么不容易生病？不知道，我身体比较好吧，你们身体太虚了，休息休息吧，休息休息，等休息好了咱再去工作。没办法，这小孩一直感冒，咱也不放心放家里，然后你这也感冒了，咱们等休息好了再工作。